詞語一：低窪，低窪。二：鬱金香，鬱金香。三：花團錦簇，花團錦簇。四：致意，致意。五：聳立，聳立。六：不緊不慢，不緊不慢。七：昂首挺胸，昂首挺胸。八：海拔，海拔。九：滄海，滄海。十：豐盈，豐盈。11: 美不勝收，美不勝收。12: 爭妍鬥麗，爭妍鬥麗。13: 鼓動，鼓動。14: 四通八達，四通八達。15: 賞心悅目，賞心悅目。16: 清脆，清脆。17: 男女老少，男女老少。18: 嚮往，嚮往。19: 交錯，交錯。課文：表哥稱貓。第一段：今天一大清早，天上就下起了雨，原定到郊野公園燒烤的計劃被迫取消了，我和妹妹都悶悶不樂呢，幸虧午飯後表哥來了，這讓我感到喜出望外，第二段：表哥一來就抱起了我家的小貓，開引號，啊，你變成小胖子了，閂引號。小貓是表哥幾個月前送來的，當時它出生不到1個月，瘦瘦小小的，體重才400多克，第三段：表哥讓我把體重磅拿來，想知道小貓現在有多重，妹妹聽了很開心，拍着手說，開引號，古時曹沖稱象，現在表哥稱貓，太有趣了，閂引號。第四段：我拿來了磅，讓表哥把小貓放上去，沒想到，小貓喵的一聲，就從磅上跳了下來，表哥一把抓住小貓，又放到磅上去，可是一放手它又逃跑了，第五段：我們有點無可奈何，小貓不配合，怎麼辦啊？第六段：表哥眼珠轉了幾轉，叫妹妹抱着小貓站到體重磅上，妹妹不知道表哥想幹什麼，
但還是按他說的做了。句號。體重磅上顯示逗號。妹妹和小貓的體重一共是26公斤。句號。第7段。表妹叫哥哥放下小貓後，再站到體重磅上。逗號。數字顯示妹妹的重量是24公斤。句號。用26公斤減去妹妹的體重。逗號。答案出來了。破折號。小貓重2公斤。句號。第8段。表哥真聰明！感嘆號。從表哥開引號稱貓閂引號這件事。逗號。使我領悟到。逗號。只要肯動腦筋。逗號。很多問題都能迎刃而解。句號。第9段。雨下了一整天。逗號。但是我們並沒有感到沉悶和無聊。句號。我們除了跟小貓玩耍。逗號。還看了我替小貓拍攝的成長紀錄片。逗號。過了開心的一天。句號。